闽南语连续剧《一生缘》。哦，红包给我。阿母，我袂记咧准备啊啦，我即摆随来传啊。老人啊，无要紧啦，今日是你大寿日子呢，而且你后生要搁倒转来，这几日日子哪有受气啊？恁大家稍等呢，红包随来，红包随来哈！阿母，红包来啊！老夫人啊，一定是分钟少爷转来啊！老妹牛，老妹牛，老妹牛。你不是叫小雅？那个爷子呢？小雅哩？我都冇接到小雅，冇接到，想怎？小雅坐喺房厝咯，就去扭到风台，扭，风扫一个规个拢沉落去呀！准点来，我讲嘞，我的囝嘞。老妹牛，哎呦，回家人哦，你讲伊哪个咧坐啦？老妹牛，老妹牛，带我来去，给带我来去。就是这款眼神，天生如果有这款眼神在看我，我永远拢会记得8年前的迄一天，同款的眼神，同款的天生，无同款的我。秀萍啊，你就知影哦，我是乞丐长工哦。我是乞丐查某囡仔，咱斗阵咧乞丐吼，做伙做工过遐尼侪年啊，斗阵我嘛真趣味啊。也毋过吼，我，哎呦，天生啊，你顿解哦，讲到遮都毋知话啥呢，叽叽嘟嘟啊。规矩吼，你今日甲话拢讲出来啊，我有啲想讲呢，我估计毋好。我。你若讲安尼话落去哦，人阮是要来扫死过哦。好啦，你莫去扫啦，好啦，我讲啦，我这边拖伊啦，秀萍，跟我来，你走啦，哎呀，你要带我去倒啦？我要带你来见阮阿母啦，我要带你做我家后。少爷啊，咁我到今摆你都无了解我对你的心意。我知影你真照顾我啦，你嘛对我真好啊。
毋过我是恁兜的查某囡仔呢，我看你袂得过啊。叶青啊，这就算讲恁另外好无？啊，好啦，行，交来去阮阿母啦，行啦。这个婚事我袂答应。阿母，你若答应我娶秀萍吼，那了我这世人永远就不爱娶。你敢讲伊这款话？吼！你若敢讲你以后唔娶，我即时甲这查某囡仔赶出去。秀萍，啊，伊是少爷，我是一个长工，我是要摕什么甲伊比啦？啊，你若嫁予少爷，你就会好命，会幸福，会快乐。啊，我这个做长工的，我也无财无产，也无半项，我都不忍心看你咧吃苦。你会知影我叫做少爷，就有好日子通过。你会知影我袂甘要吃苦。天心，咱斗阵咧饲家大汉，你是长工，我是查某囡仔。假使长工甲查某囡仔做翁仔某，大家一直会讲是门当户对，敢毋是咧？你知影少爷真介意我，我嘛知影你介意的人是我。也毋过，今日少爷已经无顾到老夫人的反对，要带我做因饲家的媳妇，是安怎？你拢有起来救我？少爷甲查某囡仔的结合，注定是一出悲剧的开始。我嘛无话你发生个代志啊！我做工作嘞，当然你做工小心一点好无啦？我做无嘢嘅，你出低啲啦。喂，头家啊！我只要小小无，你真正哪里控制咧？我快啲啦，卖头小啲啦，卖头阿母，头家讲哦，可能家面都有消息啦。啊，你莫着急吼。大家都别地上去查某，我不想娶你，阮家是叫你气死的。阮阿爸的人伫咧做，我会记，伊会晓受水啊。就算是生病过，伊嘛会受水啊，对无？真，玉清，我相信你老爸一定会平安无代志。我相信伊一定会转来。你两个几夜嘛无困，也拢无食物件，我来传物件互你食，吼。
阿母，你哪唔讲话？玉晶啊，玉清，伊阿搁在找恁阿爸啦。若有消息吼，因就会甲咱通知啦，吼。你来把死啊！你来把死啊！李秀萍，我饲甲敢若文章这孤险尔，我唔知伊什么原因，一定爱带你去走敢若入门。但是我真清楚，有你入来了后，我饲甲无一项代志是顺时的，嫌我的翁婿无缘无故来过身，即摆我好起，叫我气死！ 你管你哦！你管你哦！你会记，今晚我跟你做这个孙女，你袂使甲我挖过你，你绝对袂使甲我挖过你，因为你会使甲激死。少酒鸡！阿金，干嘛你们？阿妈，你们？阿妈，到。阿妈。 生命付出真心一定文忠，你无事，你无事，你转来啊！阿母，阿母，在大道的地上去查某，我也是把你气死的。今晚我跟你做这个孙女，你袂使甲我挖过你，因为你会使甲激死。少酒鸡！ 你叫我听你唔系可怜，你以为情况唔系你老母流血做咩可怜啊？你知埋我老母，我知道你啲老俾人做啦。
阿姊，阿姊，你根本就无困嘛，是安怎拄则我甲你叫，你拢无爱应。阿姊，什么代志？毋知我无食，我即马腹肚就要安尼。阿姊，乖，等者，阿姊去摕物件互你食。嗯。小平，你的衫哦，我甲你披咧走开行路啊。你想要哭哦，就尽量甲哭出来。你安尼哭的，看明仔载心情会较快活袂？你若阁要想袂开哦，你两个囡仔出去怨叹你啦。头家娘啊，毋是安尼啦，你莫误会啦。杨去，我亲眼看到我误会。你讲，你做这款代志，对文章甲交代会过，对我饲甲做啥甲交代会过？玉珍，你看，这就是你袂见小人物做的代志啦。我甲你讲，我饲甲无你这媳妇，你这是甲我出去，甲我出去，出去！头家娘啊，真正毋是安尼啦，你怪我，你怪我就好啦，你莫冤枉秀萍啦。当然莫怪你。你一堆哦，欺人的去啊，都给我出去！叫你莫给我出去！